说说爱与理想的故事，在台南听见世界，也让世界看见台南。欢迎各位听众朋友来到台南听看的节目，我是主持人王美霞，这里是城市广播网，我们的频道在北部地区是 FM90.1 台北健康，苗栗地区是 FM98.3 大苗栗广播，中部地区是 FM92.9 城市广播，台南地区是 FM97.1 台南之音。台南听一看总共直播60集，在这60集中，我们从台南一个城市出发，借着在台南的文学、美学、建筑、美食以及许多爱与理想的故事，把我们生活中的好经验带入您的好生活里。今天呢，我们是制作的是我们台南的美食的单元，邀请到了还是我们在台南呢非常重要的一位小满妈妈。台南有一种口味叫做妈妈的味道，那个味道是老食材、老灵魂，总在那味道散发的时候，不管是昂贵包、高丽菜，或是我们看到的老萝卜里头散发的一个气息，是发思古之幽情，想起那个在古早年代里头，其实生活中的经验是慢慢的，人与人的感觉是温存的，这些的老食材真的挑起我们记忆中的味蕾。因此我们今天再度介绍老食材中发现新灵魂，美食成为养生又怀旧料理的慧慧姐。慧姐你好。美霞老师好，各位听众好，我们又在台南听听看见面了。对啊，其实我们很多的听众朋友在慧慧姐告诉我们这些食材里头呢，其实享受了很多周末的快乐，我们其实更希望在星期五的时候有这样的食材的介绍，当星期六假日时期合家欢聚的时候，每个人桌上真的都有那么一道的令人怀旧的老食材。慧姐，我们今天要介绍是那种人家说的油滋滋的滋味啊，我们来讲油好不好？ 好，那我问你一下哈，这个我们在食品的烹饪中，老一代人他们怎么去用油这件事情啊？嗯，大部分是用来煎还是炸，那这是最传统的方式。是，对。然后呢，后来为了又要保存食物，他们会在常温的油里面，然后把那个已经熟成好了猪贺的食材，把它埋在那个油里面，那个就叫做冷油封，它目的就是要隔开空气，然后让那个食物保存在里面久一点。当年因为没有，我们台湾也没有下雪，然后也没有冰箱，也没有其他的方式去保存，真空也没有，所以他们只能把它埋在那个油瓮里面。对，然后保持食材，那要吃的时候再把它拿出来料理。所以它也油也变成它是一种保鲜的方式，是不是？对。所以一般来说，他们会用什么样的油去做这样的保鲜的一个动作跟程序？当然啦，古时候可能只有猪油，猪油把它炸了以后，对呀，密封这样。对，然后后来有渐渐的在50、60年前，它可能会有什么掏倒油啦，哦，花生油，还是那个家己煎的那个炸的，哎，茶叶油，还是胡麻油，嘿，尤其台南其实很多地方产麻油，所以其实也是很特别，对。所以老一代用油除了来当做保存食物以外，他们还拿油来做些什么？就是煎炸啊。那煎呢，除了煎以外，他们还会在煎完了以后，他们还会在第二次的烹煮，就是把它加点新香料啦，还是酱油啊之类的啊烹煮哈。那我们有一道很经典的，叫做台南叫做暗转。转怎么写啊？转是什么呢？好，我曾经把它翻译成就是腌过盖起来的，对。那转我用一个名字把它，我用一个那个有时先生转这个哦，有酒是先生转，那个转这个食物的食，在一个选择旁边就吃的意思，对哦，所以是安起来腌起来的一种转，那用油来做这样子，对。然后有一些人
改翻译成暗转，就是红色的哦，红色，红暗转，跟它的食物呈现的颜色有关系吗？应该有吧，就是它基本上会有一点会有酱油，泛红的感觉。对、哦、对对，然后这是一道怎样的料理？我都很好奇起来了。哎、啊欸，真的哎，这是台南真的很古老，比较古老的一个那个，他们会把鱼先煎熟，是，然后呢再放下剩下，把剩下煎了七八分熟的鱼，对，然后再放葱姜蒜是进去爆香，酱油糖，甚至一点乌醋，然后再跟它焖一焖，让这个被煎熟的食物再吸满了这些酱料香气的味道。是 是, 是, 是，对，还有辣椒点缀，然后就上桌。看起来很上菜，就是很下饭，下饭的很。哎，那很蛮特别，是说您当时把它煎完以后，那个用油量应该是不少哦。要不然怎么可以你把你的鱼煎完之后，你还可以去爆这些香料跟食材？古时候是用铁锅，所以真的要很多油，真的、哦、对，才不会点不点，才不会了解皮肉分离。我现在都突然间觉得说，古代人哦吃油吃得很豪情万丈，真的是这样。但是这一外还有什么比较有趣的用油的一个食物呢？嗯，那后来呢，我们就是像现代比较演化成从国外一些概念加进来以后，我们有一个油封。油封，对、嗯、那这个油封呢，除了煎炸以外的衍生以外呢，那油封这个呢就是有比较属于现代的。对，了解。可是我记得哈，以前的时候我婆婆在的时候，她教了我一样东西，很懂、嗯、重点就是嘎当叶哈，嘎当叶呢，而且中药店还真的有卖那种粉，我觉得一种粉，然后完了以后呢，拿去偏和阳偏，我是不要那些偏，真的是偏。听说那个呢，可以让小孩子吃了以后也登滚哈，也健壮。对对对，慧姐，您知道这道食材吗？它怎么做？有，我们台湾在古代传统里面还有很多很多的这个隔着食材加热的做法。嘿，那这个偏就是另外一个很经典的做法，对，用油哦，我记得用麻油哟。对对对 对, 对, 对，然后他就是用准备一个锅子，是，然后锅子下面抹了一层油，对，然后呢，像嘎当，你就要准备很多嘎当，切的叶子，新鲜的叶子，对对，而且哦，嘎当还有分红骨的跟白骨的，听说要红骨的比较好。哎，你看我有 sense， 因为小孩长大过程中，其实偏过很多次给他们吃，然后你整只鸡洗干净。然后抹上嘎当粉，好，嘎当粉，那个中药店有卖的。对，然后再塞进，有些人还会塞进蒜头，包包还是塞了一些其他食材在里面。因为我觉得当时塞了枸杞的时候，特别觉得蛮干口的那个肉。对，还有蒜头之类的，就各家衍生出来不太一样。对，然后呢，先。锅子抹完了满满的油以后，就是一层一层的叶子铺满了，然后把鸡放在中间，然后上面再盖满了还是盖叶片叶子片。对，不用忘记这个鸡里头其实已经抹满了很多很多的嘎当混，对对，香料跟那个，对，以后最上最上一层还盖满了厚厚的盐巴，对，嘿，把它压紧，盖在那个最上面，上面，对对对，再隔着这样子，然后把它焖住，对，然后用最小的火，至少要可能要四五小时，你看你的鸡多大，是，你要到那种香气透出来了，感觉香味透着，哎，对对，食材叶片。香，那个香气，其实有没有流口水？我觉得那个最让人流口水，是因为那个麻油，尤其因为台南的西港啊、善化，那个麻油超到地的100%，然后呢，你就慢慢那个火就慢慢的微微的这样熏，慢慢，然后那个麻油的味道散发出来，然后你掀开那个盖子，慢慢看，哎呀，那个茄冬叶子哈、慢慢的微缩起来了。对、其实茄冬叶子在这样的烹煮过程中，它也有味道，也很香。然后就加上那个茄冬粉跟那个鸡肉融合中那个散发的味道也出来了。其实我觉得煮那一道食材哦，它还蛮真的是一个很好的享受，味道的享受，等待的享受，而且呢，
重点是这一道食材是在台南道地的很多的 老人家们给小孩当做转灯滚，对不对？让小孩子可以长得健壮，尤其是冬天吃的非常好的一个补品，没有错。哎，对，各位有兴趣吗？你们家附近的茄冬叶找到了吗？如果有，你可以用这道的油封的技术呢，来看看你们家有没有这样需要照顾的小朋友。好，我们先休息一下，待会再继续请慧姐跟我们分享油封的食材。嗯哼。